你静静这么快，过不了多久啊，我就教不了你喽。那以后就由我来保护阿兄。好啊。明夜重伤，如今退回了原形，我得精心养护才行。 好像东海的水是咸的，明夜，你真是可恨透了，变成这样还可爱些。书上说了，这些灵草都是有益滋养的，能帮助你恢复人形。 变回来吧，这样像一个小泥鳅似的缩在壳里，真不像你。待你化回人形，就会离开了吧。 那日我那样对你，你定然不会原谅我了。明夜，你还是快点醒来吧。你放心，我不会纠缠你。等你好了，我就离开。我们也算互不相欠。 阿兄，阿舅，你回来了。你去采药了，是身体不舒服吗？没有，我最近看了一些医书，采了一些有助于修行的补药。即便我不说，阿舅也早晚会知道明夜的噩耗。 可是如今他修炼正到关键时刻，若情绪不稳，走火入魔又该如何是好？算了，与其让他送别处知道，我还是斟酌着告诉他吧。哎，阿兄，阿舅，你看到我放在桌上的那口锅了吗？啊，我看到锅里已经放好食材，还放好了盐，就替你拿去厨房煮了。啊！嗯 再晚来一步，你怕是要变成十全大补汤了。阿兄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突然想到，还有材料未放，想过几日采来再煮汤来着。哎，阿兄，我们出去吧。阿兄今日要教我些什么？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 你静静这么快，过不了多久啊，我就教不了你喽。那以后就由我来保护阿兄。好啊。